可以找到。比如说我今天呢，要设定那个日期部分，像这边我们有一个格式，一个栏位是出版日期。那出版日期它有一个预设的，有没有？各位可以看到，你们出现的应该是这个最后出现的应该这个格式。如果说我要把它改，好，改成什么呢？改成其他的格式的话，这边比如说我先希望改成底下的这个格式啊，比如说我要精简好了，那这个地方我如果要把它改为精简的话，也非常简单，或者完整的，你只要记得什么呢？格式哈，在我们书上面也有，在书上的第7-25页这个地方，那你要怎么去做修改呢？哈，比如说我希望针对日期部分，点旁边一下编辑资料行里面的话，各位可以看到这个针对这个栏位去做属性的设定，里面的话就会有个属性叫做资料里面的什么呢？叫做 data format string。 那比如说我今天希望改成哪一种格式呢？一个大括弧，比如说我今天希望哈，看一下你们可以看到那个7-24页这边，好，7-24页这边，如果我今天想要改成改成哪一种简单的好了哈，0:D， 好，你就照它的这个格式给它，这个格式的话就 format， 那里面呢也可以有一个说明啦，你也可以去查一下说明，这个都可以查得到的，按一个确定之后，你会发现，哎，现在格式变得精简了，有没有？那如果说你要再更改成比较繁琐的话，就直接怎么样呢？移下来像 data format string 这边的话呢，把它改为零，比如说刚刚是第一是小写，有没有？我现在把它改为大写，按确定，那你会发现现在就变什么年月日就出来了。好，那这个部分的话，你可以针对那个编辑资料行里面的每一个栏位去做什么相关的格式化动作。那相关格式化动作呢，这个部分呢，你们可以参考日期的部分是7-24。数字的话呢，也是7-24到7-25啊，这边的话可以做一个参考。好 ，OK， 所以这个部分三个地方，我想各位先稍微练习一下，在这个 Grid View 里面的分页排序跟这个资料编辑啊，把看针对像价格啦，或者是出版日期做一个格式化。那等一下呢，哈，再跟各位讲一下哈，哎，还蛮重要的一个功能，就是所谓的启用、编辑跟启用删除啊，理论上你们现在的那个Grid View 上面应该是不会出现这两个功能。这两个功能呢，你必须要针对那个资料库去做设定，设定完之后才会出来。那这个部分的话呢，算是比较有点难度，很多人都没办法显示出来，原因出在哪里哈？等一下再来看好了哈，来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